肝啊，照顾肝脏。左边脾啊，右边肝，五种声音对五脏。肝是啊肝，心脏感恩的心脾脏是脾脏。肺脏是昂头唱情歌昂头唱情歌肺活量要大肾脏两个 O 两颗肾脏像英文两个 O 在一起念国语注音符号就是打叉那个五脏心肝脾肺肾，心感恩的心，肝阿肝正传春天欢喜心养肝。脾瞪那硬功左边。肺昂头唱情歌，肺活量要大肾两颗肾脏像英文单字念动物园叫 zoo 英文按国语注音的话打叉那个是肾脏，是脾脏，左边脾右边肝脏肝脏。肺部感恩的心